怪，就今天要麻烦你了。你有椎间盘突出嘛？帮你做一些伸展的部分，再加一些肌力训练的部分，就是针对你目前你的状况，帮你做一个课表。我走到上来，然后坐在人家身上，然后摔下来。从那次之后的脊椎就有点不舒服。你平常应该也没有什么在伸展的。对，没有伸，大概就是这样子而已吧。下是空的嘛，那你试着把这个地方往下贴起地板，你就大概可以重复的4到5次。朝正的，不要说有抱歪掉的。双手抱膝，不要太久，然后再稍微放松，然后稍微左右晃。你的手就感觉要去摸你的膝盖，然后你的上半身要稍微起来，上腹部这里会用力，半仰卧起坐这样。像这样会不舒服吗？不会不会不会，这样其实蛮舒服。想象说那个椎间盘会因此这样子吗？其实这样就可以了，不用勉强。下背这边会比较舒缓一点。有，我觉得舒缓很多。伸的动作你有做过吗？就是想象你在做一个马桶。对 对, 對，应该是说你在做椅子啦。啊，对对对对对。先往后推，然后膝盖再跟着弯。好难啊。然后跨出去，脚尖都朝前，膝盖前后都是90度，再起来，再回来，再换脚，再下去，身体停直，对，到90度就好，然后下去，要比肩宽多一点，然后脚尖朝外，起来到90度，再下去，12。有一段时间没有打球了，之前去打球发现有点力不从心，就身体的动作没办法跟上你想要做的动作，就是肌力已经衰退的情况，然后教练会针对你的不同形态帮助你在最适合你的情况之下去做肌力的训练。你有感觉你的背这边有放一根棍子是平的这样撑起来，那一样你支撑点在上背，你的下背还有屁股这边是紧绷的，那手就放两侧 ，OK， 然后持续 hold 着。让我想到以前训练肌力的日子，好，谢谢教练，他让我知道说我在因为我的脊椎受伤，我也是可以用哪些的方式不断的去强化，或者是维持我的下背部的肌力啊，或是我脚的肌力。很和蔼可亲的人，他也很愿意跟你讲说他这个情况你要怎么去做。然后也愿意跟你互动，是一个很亲切的人，跟你一起，我觉得这个很重要，就跟你一起去做这些事情，会让一起训练的人会很有安全感，或者觉得说，哎，教练会跟着你一起做这些事情。